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阿飞啊，美好的一天又开始了啊！看楼上叫的特别的厉害啊！哎呀，我的天呐，今天起的有点晚了，说实话啊，现在都中午时间了，哎呀，一言难尽。他们呀，小辉又说会儿的呀，小辉是不是又说会儿的？哎呀，中，哎呀，中，哎呀，我操，啊，中，哎，我对不起恁啊！没吃早饭，我对不起恁啊！好，咦，好，中，我来开门。好的。哎呀，我的天呐！我的天呐！咦，扒拉我一下，出来都扒拉我一下。中，你个小哈子，干啥嘞？接手往哪溜接啊？接手往哪溜接？知道啊？去哪溜接手？要看恁这溜，还习惯吗？啊？这个行军床睡着咱们腰，感觉可以吧？这时候它正是太阳出来最好的时候，对吧？这里面卫生也还好，对吧？因为这个落叶基本上已经落光了，所以这个卫生也不会有很多落叶了。只要不刮风，对吧？那里面的落叶它不会出来，就是这样啊。昨天晚上就很神奇啊！昨天晚上4点多的时候，大概，哎呀，我听到院子里面有什么声音，对吧？但是就很奇怪，就是这几个狗也没叫，对吧？我当时在想，是不是这几个狗它跑出来了，就是从这里嘛跳出来了，对吧？后来嘛，我说笨，我说你别闹，对吧？后来那个声音就没有了，后来就没睡着嘛，就在那儿看看手机嘛。本来我晚上1、2点才睡嘛，都4点多又看看手机，看到6点，我的天！所以就，哎呀，我的天！所以就今天就起晚了嘛，就是这样。不知道是不是谁在给我调皮啊，跟我开玩笑啊？会不会有人问我你怕不怕啊？4点多的时候，对不对？那我有啥好害怕的，对不对？我在这个家从小都在这里住，有什么怕？也没办法带他们去远一点的地方去玩啊，真的属实有点对不起他们了。主要那个摩托只能带1只狗，本来我说今天我都想带他们出去转一下的，因为今天是难得的好天气嘛，谁说明天可能会变天嘛，会变一点，对吧？就是这样，让他们在后面转一下吧。看是谁啊？小花，那不能吃啊，跟你说一声，那是粉。那个是谁呀？这个是面包啊，我咋又看到他了？我一出现我就能够跟他相遇呢？对不对？这就很奇怪呀。没事，往那一躺，一点狗脸都不要了啊！面包，你看谁都躺，是不是？真是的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！那俩还能玩到一块儿，那俩玩吧。我发现这个小黑啊，一跟面包遇到一起，小黑的耳朵就跟那个半耷拉那种状态一样啊，就很奇怪。让他们在这儿跑一下吧，转一下圈，看这小麦长得多好，对吧？绿油油的，绿油油，那个绿油油，吃完面包，就是这样啊，可以啊，小家伙。可以啊，不要学扒拉啊，别跟着那叫狗学，好的学不会，净学点子赖的。就坐到那儿乖乖的，可好。看你那头长得跟子弹一样。面包，我操，他不知道我在叫他吗？面包，真是的啊！小花，来过来，小花，好笨，看叫我家这几个，看的识数不识数啊？看谁先跑过来啊？谁先跑过来，给他好吃的啊？谁先跑过来？我看看，谁先跑过来，来一个爱的摸摸？好，小花真乖，那笨心球火跑过头了，你真是的。人家说奔偏了，那笨就是冲着偏去奔的。
注意点吧，小伙儿。人家现在变成大小伙子了，换句话说，人家也不怕你了，知道了吗？也是有一战之力的，对不对？笨笨，回来，又跑到路口去了。小伙儿，回来，来，过来。路口车子太多了，不能让他们在那儿跑。来，过来，来，小花。那笨笨啊，一脚给你踢到恁姑老娘家去了，真是，天天往恁姑老娘家串亲戚，恁姑老娘烦死你了，也不带礼物那笨笨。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，不要乱怼中嘛！咦，我操，那死狗怼开，我操！因为现在是中午时间嘛，对吧？人就比较少一点嘛，就放出来让他们去跑一下，快乐一下嘛，对吧？昨天我收到一个私信啊，就很奇怪啊，就一个女的嘛，可能也是一个爱狗人士，然后就说一些有的没的话啊，就说什么你要对狗好，如果你对它不好，对吧？就怎么报应，怎么因果，对吧？给我讲这些乱七八糟的，就搞得我就很郁闷，真的是。我觉得就这些有些好心人嘛，就是确实目的肯定是好心的，只是说我换句话说吧，就是好像给我的感觉就是你什么都没做，对吧？但是你好像什么都做了的那种感觉，对吧？就是这样的，对吧？因为我也没有在我的视频下面看他给我留过言，也没有评论过，也没有给我点过赞，对吧？上来就劈头盖脸就对我一顿教育，对不对？就搞得我就很郁闷，说实话啊。我想说的是，就是说，我昨天的视频你可以不用看，我以前的你也可以不用看，对吧？你就从你今天开始看我的视频去了解，对吧？去看我怎么对待狗狗的就可以了，好吧？我觉得就是这样的，不要动不动就教育人，对吧？我相信这个世界上没有任何一个人喜欢听别人的教育，对不对？就是这样，哎，主观上是没有人愿意主动去，对吧？听别人教训的，对吧？我们还是说善意的提醒的时候，也要注意一下方式方法，对吧？教育自己家孩子的时候也是这样，对不对？搞得我就很郁闷啊，劈头盖脸给我来一顿，对不对？我靠，我都不知道是咋回事哎。准备吃了，准备吃饭喽。先给你俩搞点，来过来吧。好，先给你俩搞点，来过来吧，面包，来过来。小花不在，没事的。来，面包，那个拔垃圾桶的，你在跟那儿，来。哎，那个面包也是够可怜的，也挺自卑的。他把这个我那个盒子给叼跑了。我打开的这个盒子这里，给这个小黑留一半吧。等一下把他们这些便便给清理掉，给他留一半，给面包留一半吧。吃吧。说实话，大家不要看我整天，对吧？喂那个面包吃罐头啊。说实话，我家这几只狗，这段时间我都很少喂它们了，因为罐头的数量是有限的嘛，对吧？外面那个狗太可怜了，所以我每次给它吃罐头嘛，对吧？我家这几只狗呢，想想对吧？哎，有点亏待你们了，最近，对吧？特别是小黑呀。也吃不住，对，也吃不住啥，对吧？多吃点吧，多吃点，还好那笨笨和小花跑出去了，但凡他俩有一个在家，对吧？特别是那臭笨笨，对不对？这小黑估计也是吃不到嘴里，也只能看看。现在吃的多安心呢，对不对？吃吧，估计他把这半盒这个吃完，也吃个6、7分饱了，对吧？好吃不好吃？好吃不好吃？小黑，好吃吗？小黑说只记得干饭了，不知道好不好吃了。吃吧。可以，吃吧。咦，我靠，我在还在拔垃圾桶里，那家伙不敢过来哦，他以为小花在里面。来，过来。好。咦，小花回来了，咦，笨笨也回来了，走，把门关住喽，给它喂喽。来，等一下，
这是一半哦。吃吧吃吧。以后你就把这儿舔干净了，以后就在这儿喂你了，是吧？呀，我的天呐，这吃的，8辈子没吃过饭了，你说。哎呦我的天呐！就这样喽，我操！